看人有水还不生锈嘛？不是。这现在不是当回你。水里加东西了吗？哎呀，习惯了。啊，不习惯的焖糕呢？小路是焖糕哈。啊？俺也不懂。焖糕呢？不是不是焖糕，是焖糕。走吧。走吧走吧走。俺去吃冰了。是吧？这个是啥嘛？这个？